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九号正式开赛，首先登场是网球项目的会内赛，来自全国92队共291位优秀选手同场较劲，争取好成绩，展现平时辛苦练习的成果。这个比赛对我来讲是升大学的一个跳板，所以对我来说蛮重要的，对啊，所以也很希望可以在这个比赛达到比较好的成绩。这是我第一次比赛。哎，这个比赛对我非常重要，因为这个代表我的一生。然后我是希望我们球队荣获冠军呢。为了全中运，屏东科技大学特别重新整建12面网球标准比赛场地，就是要提供选手最好的舞台。屏东县长在开赛首日进行视察，由于武汉肺炎疫情趋缓，室内赛开放观众入场，但不论室内外赛场都必须配合规定，在入口处量体温，并佩戴口罩进场。除了比赛的球员以外，裁判以外，其他观赛者都应该去戴口罩。那这个包括室内的比赛，都有每配置每一个场地都有配置红外线量测体温，那包括这个人工的这个体温的量测，这个都有。网球比赛为全中运赛事揭开序幕，来自全国22个县市超过16000名选手，共18项的精彩赛事将陆续登场。万众瞩目的开幕典礼也将在18号于屏东县立体育场盛大举办。县长潘文安除了欢迎大家来屏东参与全中运为选手加油外，也希望民众能利用时间走访国境之南的明媚风光。原视新闻歌手屏东内埔采访报道。